關心天氣的消息，來看這中度風颱北海豬呢，目前是佇台灣東邊差不多1600多公里的海面上。氣象署是講上緊有可能拜五就會發布海上風颱警報，也若拜六到後禮拜一，就是影響台灣上界大的時陣。另外，這陸上風颱警報呢，是要看這風颱轉向北邊的時間，也有角度，才過來判斷。全國各地天氣還算穩定，普遍是好天小熱。也毋過氣象署提醒講，中度風颱北海豬上緊可能在初七發布海上警報，有個初八到初十會滑向北邊。這3天嘛是風颱外圍環流對台灣影響上大的時間。若陸上警報，氣象署表示，目前預報也未當確定，暴風圈敢會影響到台灣陸地，閣愛看風颱滑向北邊的時間甲角度來判斷。發布海上颱風警報的機會是比較高的，那時間點大概會是在禮拜五，也就是7號的下半天。那陸警的部分的話，則還要視它北轉的時間點跟角度，再來看它的暴風圈有沒有可能涵蓋到馬祖或是北海岸陸地。不過，這目前預報的不確定性是比較大。氣象署表示，咱附近除了有中度風颱北海豬，初五在呂宋島的西邊近海嘛形成輕度風颱海翁，然後台灣東邊大約4700多公里的海面上嘛，閣有一個熱帶性低氣壓，有可能會變風颱，毋過對咱無影響。天氣的部分對初六開始水汽增加，氣象署講受到低壓帶甲風颱外圍環流的影響，初八、初九北部山區、中部以北也閣有馬祖會上大雨，到初十西半部嘛也會落陣雨。8號到10號預計會是這個颱風影響我們最接近的時候，外圍環流的話，有可能會為西半部地區帶來比較明顯的降雨。這當中，尤其是中部以北地區，可能會有局部性的大雨。另外，馬祖這一段時間雨勢呢，也會是比較大的。而北部的山區，我們甚至不排除可能會有豪雨出現的狀態。那到了10號，西半部還是比較容易有陣雨的狀況。氣溫的部分，氣象署指出，初五中南部內陸大台北也閣有華東全國部分地區會有35-36度的高溫。到初六、初北風依然因為在閃方面會有火燒風，若初八、初九改吹西北風，換花蓮、台東在閃方面會透火燒風。氣象署嘛提醒民眾隨時注意天氣資訊。記者盧尚珠、鄭俊佑台北報道。